在王毅上表现卓越，而警察提时在各方面都表现非常杰出，在武汉肺炎疫情影响全世界，有超过1200万人确诊，已经有50几万人死亡。台湾的王毅在全世界被肯定、被敬佩，而这个防疫工作做得好，有全国人民的支持，有各界工作人员的支持，尤其是我们警察同仁，从守护我们第一关，一直到进来以后隔离防疫，到没有规矩打打照的人，要帮我们。所以今天表扬，其实全国投入防疫警力的代表。政府都看见，我特别代表政府来给大家鞠躬尽礼，谢谢。啊，很谢谢各方努力，我的同胞支持，我们的三倍券已经有1000万人去支持，那后天就要开始了，那我们给国内同胞谢谢，同时告诉国内同胞说。让各方加码，我跟你说非常的好。那你如果不值得用，就不值得用。我在后面一点，经过检查的询问，知道原理就有用，都有效，而且人人都有用到，都会找到。